雅文五岁学会了第一首歌《为伊走千里》，与颍川老师结识进入歌坛。雅文是让老师最为头痛的一个。颍川老师创立雅梨唱片公司，雅文当护佐，并出了首张专辑《樱花姊妹走唱》，陆续录制了八张樱花姊妹吉他走唱专辑，共出48张专辑。家人对雅文与妹妹进入歌坛并不反对，但抱持住很平常的心。1991年6月初的个人第一张个人专辑《是你伤我的心》就有了30万张的销售量，到1999年发行的《无你卡快活》更是创造雅文唱片成绩的另一个高峰。自创了162首的歌词，其中以《是你伤我的心》生死恋让雅文最有特别的感触。听娱乐八卦聊明星故事，就在娱乐白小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詹雅文。金曲歌后詹雅文因公开自己帕金森氏症消息引起关注，日前他上谈话节目《36题爱上你》，聊到自己确诊后的心情，对生命的体悟更深，也不忌讳谈到身后事，还因为主持人唐启阳一句鼓励的话而感性落泪。詹雅文前后入围金曲奖10次，2008年以《人生公路》专辑获得金曲最佳台语女歌手奖，而整张专辑的制作都是在澎湖完成。他表示当年因离婚到澎湖疗伤散心，却在当地遇见他曾辅导过的女受刑人。他形容对方在庙宇学画，村里的桑阿知道也接受他的过往，还介绍儿子给他，就建立起家庭。这段因缘际会令詹雅文深有所感，因而创作出整张专辑。詹雅文因儿时的困顿让他在演艺圈积累出成就后，开始带着信念行善，甚至还自组志工团回馈社会。主持人 Sandy 说他是慈善天后，詹雅文表示不敢接受这称号，但也解释行善的心情是钱要跟大家分享才叫做钱，因为钱只是放在你口袋里的纸，你分享了它才是利益。被确诊帕金森氏症后，詹雅文在网络上更加活跃，并乐于与众人对话。主持人之一的唐启阳问他，真的好像要夺走你什么的时候，你的生命力就来了。詹雅文则认为病生这么多了，我再不讲的话一猝死那怎么办。主持人严亚伦也问他，对网络上酸他生病炒新闻的质疑，詹雅文也反问，出道30年，我为什么要在这一年才炒新闻。他也认为，如果你认为我是假的，我多么希望是假的呀。谢谢你的祝福，你真是菩萨。听了他正向的回应，让严亚伦都表示，老实说，真正生病的是丢出这个问题的人。詹雅文还说，生病了我还在家里待着，那不是浪费生命吗。他透露先前因病在台大医院住院期间，被医护人员一句我们不希望病人把自己当病人的话所点醒，于是他用实际作为鼓励，并有你们一定要接受，而你会活得更好。对生命的体悟更深的詹雅文对人生最后一刻如何走过已有想法。他说，我喜欢栀子花，其他什么都不要，认为不用办告别式，不要有灵堂，只希望朋友们去买一束栀子花，放在哪里都好，我就觉得这芬芳的人生可以有一个很圆满的结局。但唐启阳一句鼓励他的话，尽量活得比爸妈久，也让詹雅文当场感性落泪。他红着眼眶说，这原本是我最大的问题，但这个症结我也放下了。我一直在挣扎要活得比父母久，但后来发现人的姻缘，我连这个都要放下。詹雅文因为罹患帕金森氏症，容易反胃，难以进食，至今已暴瘦11公斤。157公分的他目前体重仅剩40公斤，加上身体长期使用左半边施力，伤害到筋骨，右手右脚也因此萎缩，让讲话唱歌都变得很吃力。
詹雅文说，因为右手没力，唱歌时会觉得麦克风很重，且只要进食恶心感就来了，肚子会胀痛到在床上翻滚。但他表示自己会坚强撑下去，除了一边进行治疗，平日也有歌迷志工照顾，料理三餐与补品。为了防疫，他坦言打了第三剂疫苗 BNT， 但有很大的副作用，得先停掉帕金森的药，身体持续畏寒，盖四五床棉被也不够，吹暖气也没用，不舒服的状况维持一个礼拜。但为了上节目，在家还是包着棉被练歌。陈国华特地炖鸡汤带到摄影棚现场，帮詹雅文补身体，喊话不止炖鸡汤，以后你的身体都归我管。詹雅文感动表示，这段期间因身体不适都在家里窝着，我平常不上节目，但为了陈国华，我就以身相许了。他表示非常感谢这节目开录，让歌手在瘟疫期间还有舞台可以表演，希望用歌声带给观众正能量。陈国华也透露，两人因为节目关系近日常相处，他会特意走在前方当人体拐杖，让行动不便的詹雅文搭肩行走，两人情同子弟。陈国华说，坐轮椅也不会嫌弃，我就是你的拐杖。陈国华对詹雅文的病情相当不舍，他默默做了那么多公益，自己却受病痛折磨，现在他愿意出来唱歌，我很感动，带给大家很多希望。詹雅文也希望以自己的歌声和面对病情的正向态度，鼓励所有观众不畏瘟疫，勇敢面对。台语歌后詹雅文抱病上全新音乐节目那些年，那些歌力挺主持人陈国华，也首度透露罹患帕金森症的原因，是因为从小接触到两种可怕毒物，却也因此与父亲解开多年心结。詹雅文在节目上泪崩，一切都值得。詹雅文因儿时家境贫苦，身为长女，为了分担家计，14岁就到洗衣厂当女工，长期和漂白剂、硫磺接触，导致毒物残留致使脑部病变，更因此对爸爸不谅解。以前没办法理解，为什么我早上8点上班到晚上，还要上夜校，累到趴在地上睡着，爸爸都不曾跟我讲一句辛苦了。直到身体出状况后，爸爸才抱着他说，我让你太歹命，辛苦了，你要加油，一定要保重。詹雅文才明白，爸爸不是不爱他，而是当时生活太苦了，才解开多年心结，在节目中潸然泪下说，一切都值得了。他也感谢爸爸开启他的歌唱之路，小时候爸爸为了不让他们看卡通，买了把二手吉他教唱，第一首学会的歌是《为伊走千里》，他也哼唱几句献给爸爸。走过许多低潮的詹雅文，深知在谷底的痛苦与无助，因此成立公益团体行善，帮助弱势族群盖房子。陈国华说，第一次认识詹雅文时，听他讲电话的内容总是在确认水泥几包，砖头什么时候到，让他误以为詹雅文是建商。而好友荒山亮也说，他私下乐善好施，提携后辈不遗余力，特别是家境清寒的新人，除了亲授唱歌技巧，给新人表演舞台，还会私下包红包，鼓励他们勇敢追梦。詹雅文感性地说，因为自己苦过，可以活到现在已是恩惠，希望在有能力的时候付出，帮助更多人。种种善举让陈国华钦佩不已，连曾是浪子的荒山亮都感动得红了眼眶。金曲歌后詹雅文左脑萎缩，患有帕金森氏症，更被诊断出有脑动脉血管瘤，医生更告诉他随时可能往生，禁止他做任何可能会流血的事情。近日他接受媒体访问时更提到，身体介于休克与睡眠间，实际上每天都在昏睡，
感叹要勉强站起来都很难。詹雅文日前也曾提到每天要吞40颗药来续命，最近他也一直在减少药量，如今状态已经越来越好，如今只剩右脑还有2颗比较小的脑动脉瘤。詹雅文13岁时和詹雅云组成樱花姐妹出道，替家里还债，事后詹雅文选择单飞，以想错的人打开知名度。走过许多低潮的他，深知在谷底的痛苦与无助，即便承受巨大的病痛和磨难，依然保持正能量。怎料日前和詹雅云开演唱会时，竟然出现批评声浪，指责姐妹两人利用詹雅文的病况当作宣传，让詹雅云激动落泪，他们就是看图说话而已，就是这么肤浅的去评断他人。事实上，詹雅文热爱公益，过去曾成立公益团体行善，但在开脑手术后身体非常虚弱，加上瘟疫影响，根本无法协助弱势族群盖房子，甚至一天只吃青粥配4颗水煮蛋，长达2个月。对此，有人也坦言他真的很虚弱。罹患帕金氏症健康亮红灯，但詹雅文在最爱的舞台上依旧活力四射。不过却有粉丝发现詹雅文的照片出现在已故综艺天王诸葛亮长眠园区的总公司，难不成詹雅文已经把身后事交代好了吗？歌手詹雅文表示没有任何的生活质量，然后头吃了药以后也没有办法止痛，对抗病魔身心备受煎熬，但詹雅文说根本还没安排到这一步，他一度以为是殡葬公司滥用他的肖像权，因此发出律师函，避免衍生其他纠纷。诸葛亮长子谢顺福对雅文老师非常非常的不好意思。电视台所提供的当时的访问的片段，诸葛亮长子谢顺福澄清，因为举办纪念活动获得电视台授权，将曾经与诸葛亮同台艺人的影像做成大型广告牌，活动结束后就撤下，的确在詹雅文照片下方有电视台提供字样，但因为一个疏失让大家误会了。诸葛亮长子谢顺福，我的这个疏忽就是在于说当时的这些展架，我应该要直接就把它给收到人家看不到的地方，毕竟那展架也有点大，刚好有一个空间可以让我放那个东西。这样的大乌龙，谢顺福对詹雅文感到抱歉，已经去函向经纪公司说明致歉。而殡葬公司也强调当时只是场地出借，没有借此推销代言等情事。詹雅文粉丝认为这样很不吉利，但他本人反而一派轻松，安慰粉丝会好好照顾自己，未来有任何决定都会亲自告知。这里是娱乐白小生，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所有内容，喜欢视频别忘记点赞关注，也期待你在评论区的留言，我们下期再见。